你带我来这儿干嘛呀？那黑板上面写的就是我小时候欺负你的种种罪行，你今天就按照上面的这些欺负回来，多少遍都行。切，干嘛想我原谅你啊？好吧。 看在你今天帮我妈把一千千这个品牌拿回来的份上，我可以给你一个机会。好，来吧。我不需要这些东西，我只要你回答我一个问题，回答到我满意为止。好，你问。我问你，你是真的真的真的知道自己错在哪儿了吗？嗯，我知道。 在哪？将军，我最大的错误就是我没有意识到你有多爱我。就像我可以放下一切，以身犯险的去保护你一样。 你也一定可以放下一切来守护我，可是我却没有选择相信你，相信你也一定愿意和我去承担所有的危险。我更可恨的是，我还打着保护你的名义。 向您隐瞒了所有的事情。如果，如果我真的发生什么危险，你恐怕，恐怕连抱怨都没有人去说。对不起，将军。生自恋。 我说真的，只要你能够原谅我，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啊！你不是说要把小时候欺负我的都还回来吗？我已经想好要怎么惩罚你了，上来。 将军，你你你不会是想要来真的吧？上来不，不是。将军，哎，将军，你幼不幼稚啊？你还真打我手心啊？啊？谁说要打你手心了？我打的是屁股。屁股？啊？打好，你打好你，你害不害臊啊你？你打什么屁股你？松手！我我不。松手。 袁帅，你只有这一次机会，看你认不认吧。不认，咱俩就好聚好散。阿强，阿强，将军，你够了。来吧、啊，阿好。啊,啊！你很会装啊。

你还记得这条街吗？小时候我们上学放学，每天都会走。不记得了。喂，你到底还要跟我冷战多久？ 你跑了几天，我就冷你几天。好呀，没关系，反正都等你十几年了，也不在乎多等这几年。我告诉你，将军，我跟你耗定了，你只能是我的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只会好好的保护你。怎么个保护法呀？ 把你紧紧地抱住，再也不松手。